今天是世界海洋日，也是国家海洋日，众多环保团体来到行政院门口陈情，指出尽管蔡政府喊出向海洋致敬等口号，不过在海洋基本法公告之后，本应该在两年之内制定海洋空间规划的法规，不过到现在已经两年半，众所期待的海洋三法还没有完成立法。冒着大雨，环团代表撑着雨伞跟高举标语，呼吁行政院尽快制定海洋三法，包括海洋保育法、海域管理法及海洋产业发展条例。是口号是国。满野新竹生态协会表示，海洋基本法早在108年11月公布施行，应在两年内完成制定海洋三法，但至今仍卡在行政院。而海洋保育相关法律散落在野保法、渔业法等法律，欠缺整合性管理，导致海洋保育无法明确落实。我们看到的是法海豚的数量越来越少，这就是欠缺的一个整合的法律所带来的一个结果。绿色和平指出，台湾海洋保护区虽公告有8.17%，但实际上保护区通通不及格，因为这数十年来渔获量下降，产值减少279亿，但积极推动的海洋保育法却因为仍在等待行政院版本，搁置无法审查。行政院在怠惰是海洋最大的杀手跟危机。随后行政院参议出面接下陈情，但对于海洋三法的推动时程没有回应。到底什么时候可以送出行政院到立法院来审议？我们会紧速来决定。环团特地选在世界海洋日，也是国家海洋日，搬来台湾白海豚模型与巨型海废垃圾箱来到行政院，呼吁政院向海致敬，不要沦为口号，尽快制定海洋三法，让保护海洋法制化。记者王新中台北报道。